所以我们就要评比呢，这4间哪一间对于我们槟城来讲最好吃的沙煲鸡饭。所以它的肉质哦是很嫩滑，是很好吃。OK， 所以它的这个饭哦，除了鸡肉以外，我看不到有其他的配料啦。这一碗真的很大碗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弟，我终于回来了。OK， 所以在 YouTube 那个 channel 下面的 comment 呢，大家都以为我已经退出很高规频道了啦。其实没有，就是时间安排不到嘛。因为我现在在 KL 比较多 ，Jasper 跟阿迪哥就在槟城比较多，所以我们会平时都会那种分开来拍摄。所以今天呢，就是由我来带大家吃啦。今天我想要拍的一个食物呢，名字叫煲仔饭。这个食物呢是来自广东的。OK， 这食物呢其实就已经有2000年的历史了。为什么叫煲仔饭呢？就是它这个饭哦，跟那个它的料是，他们是放在一个砂锅一起煮的，就是慢慢焖热，所以那个饭哦，其实一出来就是有带着鸡肉味啊，可能有腊肠味啊这样子的东西。我们槟城是叫它煲仔饭，所以我们就要评比呢，这4间哪一间对于我们槟城来讲最好吃的砂煲鸡饭。所以我们 Let's go 去到我们的第一家。OK， 所以我们来到的第一间呢，就是在那个 Central 的附近啦，它名字叫阿贵 Claypot Rice。这一家呢已经开了40年了啦，所以我已经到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噔噔，它就是在一个路边摊而已。OK， 所以这一天的特点呢，就是现在的世界、现在的社会啦，就是做这个瓦煲鸡饭哦。通常人家因为要快，所以他们就用了那个 gas 来煮了的。可是这边哦，他们40年坚持用火炭去煮它的瓦煲鸡饭啊。用火炭煮的就是那种慢热型啊，就是可能把鸡肉啊、那个腊肠啊、咸鱼那些的味道呢，更加融入到那个饭里面。这一包瓦煲鸡饭可能会比那些 gas 煮的来更好啦。它来的食物呢，我已经加了咸鱼跟那个老琼，看它的卖相是怎样啦。我们现在是等着。哇哦，终于到了。OK， 我们的食物已经到了啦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它这个东西是很少的，它上面那一碟呢，就是它的咸鱼啊，我们加了咸鱼，还有很多的老琼，还有鸡肉。所以现在吃这种东西就是搅拌，先把这个东西拿出来，就是它咸鱼，然后先搅拌。我们要把咸鱼先倒下去。OK， 所以它的颜色呢其实是很黑的，然后还有一个精水。给大家看一下精髓。吃这种瓦煲鸡饭呢，其实旁边就有一种很硬的，就是那个锅巴。有些人会觉得很不健康，可是吃这个哦要掺在一起，它才会是顶尖美食。刚才把那个咸鱼放下去过后啊，它的那个咸鱼的香气哦真的是很重，还有它的老琼。OK， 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就这样子。它这里是好像属于比较湿一点的，还是瓦煲鸡饭都是这样子湿。来，第一口。它的饭粒哦，其实是很小粒的那种饭，不知道是用什么米哎，就是很小粒，所以它口感哦是蛮不错的，就是那种很小粒的时候它煮啊哦，可能我吃到它的那种锅边就比较脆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它的味道呢是比较刚刚好，它不会太咸，也不会太没有味道那种。然后它的饭哦里面包裹着很多那个腊肠味，虽然刚我没有吃腊肠哦，可是它的饭里面已经有那种腊肠的香味啊，还有那个咸鱼的咸味，所以这一口其实它的味道很丰富。来一口，它有那个腊肠，它的腊肠的味道很重。其实我不是太喜欢那么重的腊肠味啊，而是整体来讲是很好吃。现在我们吃一下它的鸡肉，它鸡肉哦，可能它是拿那种腿肉啊，所以它的肉质哦是很嫩滑，很顺口，所以它整体来说是很好吃。可是因为还没有对比嘛，得等我吃完先。我们再去第二间。OK， 所以我吃完了这一餐呢，总共加水起来是20令吉啦。如果大家觉得贵的话，其实哈，它的那个小的那个砂煲鸡饭呢，就是只是12令吉吧，因为我加老琼再加咸鱼，所以就比较贵一点啦。这间呢，其实我是蛮推荐的，只是很难找 parking 这个地方，它的味道其实是蛮不错的啦。所以我们现在去下一家哦，就是在那种比较观光的地方啊，大家都讲它的食物其实是蛮好吃的，所以我们现在马上就过去给大家看一下到底在哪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为什么我会在车上开头呢？是因为刚才我们要去的那个旅游胜地呢，因为 KL 路真的是太麻烦了，我往前走往前弄，
不同方向去啊。所以我现在阴差阳错，直接去Cheras的一个名叫莉莉香的这个 Claypot Rice 呢，因为它这个出名哦，它是我看过唯一一个沙煲饭是白色的，所以我们那边见莉莉香见 ，OK？Right， 所以我已经到了这个名字叫莉莉香的这个瓦煲鸡饭了。所以它的特点呢，就是其实它是隐藏在一个住家式，而且他们营业了30多年，所以就在我身后，噔噔，就在这里啦。所以我们等了半个小时，所以它食物就已经来了。看上去是白白这样哦，可是它一来的时候就有很重的那个药材味。OK， 现在我先搅拌先哦。OK， 所以它的这个饭哦，除了鸡肉以外，我看不到有其他的配料啦。OK， 所以我们来 try 一下它的饭。来。比起上一间，它这里的饭会比较颗粒一点，然后它的一口下去就很像油饭，就是那种鸡饭的油饭的味道。饭的口感是很好的，大家看一下它的肉，哇，白嫩白嫩。它鸡肉呢，就是可以看得到的是很嫩，你以为是那种柴的鸡肉，可是不是，它是很嫩很滑的，吃下去就好像有那种药材鸡，就这样子哦。其实它就没有什么配料了啦，鸡肉跟饭而已。为什么还会这样子呢？因为它自己其实现在还可以叫其他一样菜来搭配这一个沙煲鸡饭，而是因为原则的问题，我们今天拍就是沙煲鸡饭，就是不会叫其他配料。OK， 所以我已经吃完了这个莉莉香的这个 Claypot 啊，所以它的这一个2人份呢是26块。我个人觉得26块对我讲也是有一点小贵的，因为它只是饭跟鸡肉吧，就26块啊。可是在它的味道方面呢，其实是蛮惊艳到我啦，因为它的米饭真的是粒粒分明，药材味真的很重，它每一粒饭都是包裹着那个药材味。可是有一点哦，就是它没有那个锅巴，因为它不粘锅，可能还有放酒啊什么东西下去哦，它就不粘锅，所以就没有那个锅巴的香气。可是没有关系，我们现在马上回去我们的第3间 KL 最出名的那个什么池塘街，所以我们现在马上开车回去啊，因为已经要塞车了。Let's go。OK， 所以已经到了这个市场街对面的一个沙煲鸡饭来给你们看一下。它这里哦也是营业了大概40年，有时还是要排队。可是我今天蛮 lucky 的啦，就是没有到排队，可是里面已经是满人了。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哇，其实是已经很多人了哦。这在网上面看哦，其实它的好料之处是在它的葡萄牙烧鱼。可是如果一个葡萄牙烧鱼跟它的 Claypot Rice 能顶了40多年的话，它的那个沙煲鸡饭其实应该也是不错的啦，哦，应该也是 OK 的。我刚才吃了2间都没得加鸡蛋的，这里呢它是可以加鸡蛋的啊，可能加了一个鸡蛋味道就不一样。还好我已经进去 order 了，不然你看已经开始在那边排队了。Oh my god， 还好我找到。食物很快就到了，因为很多人都在等。我们来看一下还有什么配料呢？那这才叫沙煲饭嘛。所以它里面的配料呢，就是有鸡肉啦，又有咸鱼、腊肠啊，还有我最爱的，而且是今天第1粒鸡蛋。所以我每次在槟城吃沙煲鸡饭都会有1粒鸡蛋的，所以我们会把这个鸡蛋直接搅下去，跟那些饭融为一体。所以我们继续搅拌。这一碗真的很大碗哦，不是开个玩笑咯，这是小的哦，我们叫小的。Oh my god， 很香，一口饭先。它味道掺杂了，就是腊肠的味道，还有咸鱼味，大部分是 feel 不到那个鸡肉的味道。我觉得这一个相对比第1间，它这一个的饭没有这样咸，它的咸鱼的味不够咸，看起来就很黑嘛，它的味道其实没有想象的那么重啊。OK， 来我们吃一下肉。鸡肉也是很嫩滑的，就蛮好吃的。这里的那个腊肠的那个味道啊，没有像第1间那么重。这间的腊肠我会比较喜欢的。看2咸鱼一起吃的话，那个整体就100分。OK， 还有忘记讲一点哦，这一间也是有那个锅巴，很黑的就是那个锅巴。它口感完全就是很提升啊，就是很有嚼劲。所以吃完了我刚才的那一餐啊，那一包东西呢，加了单是15令吉吧。在旅游客的这个地方，它卖这样的价钱其实是很合理的啦。只是我发现了一点，它的鸡肉其实我吃了4搞吧，4搞的鸡肉，可是它的饭跟它的老熊还有那些东西掺起来是刚刚好的啦。它卖15块，我觉得是很合理啊，而且它味道也不差，是蛮好吃的。下一家我现在要去的就是今天这一集的重头戏，它就是
就是荣获2023年米其林 Guide 的一个 Claypot Rice 店，所以我现在马上过去给大家知道它是哪一间。Let's go！ 所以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去了我们最后一间，是大有来头拿到米其林的那一间餐厅。然后很荣幸的，我们获得了它没有开的今天，所以很荣幸啊，我们明天见啊！今天真的是走太多冤枉路啊，明天见啦！ OK， 大家早上好，今天新的一天，我们就来吃荣获2023米其林 Guide 的鸭包鸡饭，就在这里，它是在大路边旁边嘛。它这店呢已经开了38年的历史啊，所以我马上进去 order 给大家看，到底它跟其他人有什么分别。OK， 所以我们这个食物呢就需要排队嘛，在排队的同时呢，我们现在进一下广告。耶！所以今天很开心的，就是 Surfshark VPN 呢再次找到我们，谢谢干爹对我们的好。所以 Surfshark VPN 到底好在哪里呢？其实现在呢，你只需要一个按钮哦，你就可以自由切换你所在的国家位置。它的好处哦，你就是可以享受到不同国家给你带来的这个购物折扣优惠。Surfshark VPN 还可以让你们看到马来西亚还没有上映的 Netflix。除此之外啊，它可以帮我们加密通道，就连公共场所的那种 WiFi 啊都是没有被保护的，但是 Surfshark VPN 呢就可以帮我保护起来。而且哦，你现在只需要付款1次啦，你就可以在无线的设备哦同时使用 Surfshark。现在还有特别优惠，只要输入“兔兔”折扣码，就会得到独家的圣诞节优惠和送出5个月的免费使用。所以哦，赶快点击 description box 啦，我们把 link 放在下面了。Let's go！ 它这里还有一个服务，就是你可以打电话来预约啦。如果你不想要排队那么长的话，毕竟还是米其林 Guide 2023呢。这里有一个信息要跟大家讲一下，老板就跟我们说，你要一次过 order 到完，你才进来会比较好。不然的话，如果你吃不够的话，就是那一份你多叫的东西就要重新排队。所以如果你们是一大堆朋友来的话呢，你们就尽量的一次过叫到完那些食物先，就以免就是还要再等过一轮呢。OK， 所以我们的沙包鸡饭就已经到了。这样子闻它饭哦，它里面是没有咸鱼味的，因为它给另外给你一个小碟的咸鱼。如果你们喜欢有咸鱼味的，就把这个打下去再搅啊。我个人是喜欢咸鱼的，所以我会打下去。我这里是有咸鱼的鱼味嘞，前面几家是没有那个鱼。OK， 来搅拌，它的香味哦，比起前几家的没有这样扑鼻而来，可能是有 aircon 的关系还是怎样啊？它的锅巴其实是蛮多的，而且它不会太粘锅，这里还是一样是没有鸡蛋的。这就是我盛出来的饭，还是蛮黑的啦。首先我们先吃饭。吃那么多间以外，这间的咸度、甜度、它的辣味全部是最均匀的。可能我前几天会吃到哇，那个腊肉很突出啊，咸鱼味很突出啊，这是很 balance 的。而这里的饭哦，看起来是粘在一起的，可是它是分散的，蛮算是粒粒分明的。然后每一粒饭都是有腊肠味，还有它鸡肉的香味，这个其实是蛮不错的。这一场，然后它的鸡肉了，来看一下，很大个哦，里面很多。这里的鸡肉比前几家柴一点，前几家是很顺滑，这里的比较柴一点点。老板一直在我旁边，我有点怕。那我先吃完先。来跟大家总结我最爱的是哪一家 ，OK？ 所以我已经吃完了这一碗哦，小的是16令吉，这一间米其林的瓦煲鸡饭呢，我个人觉得没有太惊艳呐，而且它的味道哦，全部都太均匀了，就是不会有特别香的任何一种食材的味道。所以呢，今天一整天呢，我来总结一下我最喜欢哪一间。个人觉得我最喜欢的那一间哦，是阿贵 Claypot， 就是第一间，还有40年的老夫妻在路边卖的那一家，我觉得那个味道真的是很不一样，每一样东西都很突出的那种香味啊，就好像有咸鱼啊、腊肉啊，它的香味都很突出。然后第二名呢，我会觉得就是在石场街那一间，我很喜欢那个咸鱼，所以我挖那个饭的时候，那个咸鱼的香味真的是太香了，所以我只能把它排在第2啦。OK， 所以今天的这个瓦煲饭的评比呢，就到此结束了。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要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打开小铃铛，或者是如果你们还要我们去评比哪一间，或者是哪一种食物呢？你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，我们会一一的去看你们的 comment， 然后拍成影片给大家看。OK， 所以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